美国天然气厂突发爆炸，供应欧洲天然气怕要泡汤了。哄好俄罗斯成当务之急，随着一声巨大的轰隆声，美国俄克拉荷马州的天然气厂突然发生爆炸，欧洲人的心瞬间凉了半截。据外媒报道，该天然气厂的爆炸一度造成震感，当然仍具有爆炸风险，当局已经疏散附近民众尽快避险，伤亡情况尚不明确。据悉，这个天然气厂的网络规模庞大，管道跨度长达3860公里，连接有130个天然气田、12个洲际运输系统和6个储存中心。如今发生爆炸，原定向欧洲出售的天然气就遥遥无期了。果然，黄鼠狼专咬病鸭子。上周，美国最大的天然气出口公司刚发生爆炸，需要3个月的时间恢复正常运转。然而没多久的时间，就改成了需要到2022年底才能完成维修工作。这让能源危机严重的欧洲雪上加霜，天然气缺口将如何堵住？美国此前承诺的多给是一点给不了不说，就连原定额度也要减少。这下子，欧洲该去哪里寻求到更多天然气呢？